我们最后两个问题好不好？Here are the last two questions. Last two questions. 大大同你好，生病了，还好，小小感冒。可以保重身体，谢谢。可以请你分享一下学吉他的历程吗？因为我现在学吉他，然后好像遇到小小的瓶颈。瓶颈是小小的，但很好，不是很大，所以我觉得既然你能够说是小小，就是说明你自己其实在心内很深的地方已经觉得没有问题了。那你的小小瓶颈是什么呢？就按不好弦。那个很小啊。我说小小的。小了吧？你是按不好弦是为什么？我不知道。我按到啊。我跟你说。我觉得有可能要，那有几个方式了。有些人就是还没有练好手力，就那个还没有习惯，还那个肌肉还没有就是练出来。手虽然手我也不知道那个肌肉有多少，但是有一些呢，是因为他手的那个位置，他这里的就是他整个这边的位置不对。要转过去吗？因为有一些人他就觉得就有一些人就拿不自然，就很奇怪。那然后他按也不会能够使到就是对的方式，所以我觉得你要去看一下，看人家弹，网上人家弹吉他，看一些书或者小介绍，那个手是怎么摆，因为其实手是很轻松的，手本身基本上你看我的姿势，那有一些人会觉得哦怎么了，然后他们很多时候是这样子，然后那个就那个力就使不上，也那个也不会很就很怎么说就不顺嘛，所以你觉得你的手应该就本身如果不拿吉他。就是这样子，就这样子，然后你就弹上去，也自然。但是你当然你要习惯，所以反正就看这个，你自然轻松那是最好的，慢慢就会可以那个力就慢慢给发出来了。就慢慢来，这个是小瓶颈而已，这个小井。好，下一个。